讲到创伤，你可能觉得就是一段很不好的回忆嘛，但其实它远远不止如此。今天我们就要来好好聊一聊，创伤是怎么样变成一个深刻的生理印记，从里到外，彻彻底底的重塑我们的大脑，还有我们的身体。有一位很有名的精神科医师贝塞尔范德寇，他就说过一句话，他说创伤不只是过去的事，它也是那段经验在心里、在大脑、在身体上留下来的印记。你看，他说得很清楚，这个痕迹是持久的，所以去了解这个印记到底是什么，就等于是我们走向疗愈的第一步。好，那我们现在就一起来深入看看这个过程吧。好，为了搞懂这个印记，我们来做个比喻。你可以想象一下我们的心灵就像一座古老的废墟，在这个废墟里面本来有一套很精密的防御系统，是用来保护我们的。可是，在经历了一场超大的冲击之后，这些系统不止坏掉了，甚至还反过来攻击我们自己。首先我们来看看大脑里的一个东西，它叫做杏仁核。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烟雾侦测器。对经历过创伤的人来说，这个侦测器根本就是坏掉了，它一直处在过热的状态。这代表什么？就好像你只是在厨房煎个蛋，冒出一点点油烟，它就给你拉响最高等级的火灾警报，让你的身体为了这个根本不存在的危险，搞得人仰马翻。那警报器乱叫就算了，更糟的是什么？就是负责理性思考的那个控制塔台，也就是我们的前额叶皮质，它竟然还断线了，整个 offline。这就好像一台飞机在暴风雨里，警报声响个不停，结果导航系统还坏了，完全没有人可以跟你说，别怕，我们没事，我们正飞向安全的地方，完全没有。然后最让人觉得无助的，可能就是那种说不出口的恐惧。你知道吗？当创伤被触发的那一瞬间，我们大脑里负责语言的那个中心会突然之间安静下来，就好像有人直接把电源拔掉一样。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幸存者会说，他们感觉整个人冻住了，因为他们只剩下最原始、最赤裸，完全没办法用言语形容的恐惧。好，所以大脑一直处在这种紧急状态下，你觉得这只是一种感觉吗？当然不是，这其实是一场真真实实的战争，而我们的身体就是这场战争的战场，而且还付出了非常非常沉重的代价。你想想看，我们的神经系统就像一团打结的电线，完全乱了套，一直卡在那个要么战斗要么逃跑的模式里空转。同时，身体又不断分泌压力荷尔蒙，这些东西就像慢性毒药，慢慢的侵蚀我们的免疫系统，所以人就变得很容易生病。所以说，身体真的会记账。它会用各种慢性疼痛疲劳甚至是自体免疫疾病来告诉我们那些说不出口的故事。所以这一切最关键的问题到底是什么？其实就是2个字：弹性。一个健康的系统就像一条河，有高有低，很自然。但一个受了创伤的系统呢，它就像结了冰的河，动弹不得。它只有2种极端的状态。要么就是超级紧绷，随时准备打仗；要么就是完全麻木，直接关机，完全没有中间那个可以好好放松的缓冲区。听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有点绝望，对不对？就是如果连我们身体最底层的设定都被改掉了，那所谓的疗愈还真的有可能吗？这可能是每个经历过创伤的人心里最大的问号。那这也是我们接下来要聊的重点。所以说，这座心灵的废墟真的还有机会重建吗？还是说这些伤害就会这样跟着我们一辈子了？好消息是，神经科学给了我们一个非常非常有希望的答案：不会。我们的大脑其实有一个超能力，它可以改变自己、修复自己，甚至重新长出新的连结。这个超能力就叫做神经可塑性。你一定要记住这个词，因为它就是所有疗愈的基础，是希望的来源。不过，关键来了。既然创伤是储存在身体里，那我们就不能光靠脑袋去跟自己说，你要想开一点，你要走出来。这通常没什么用。真正有效的疗愈方向要反过来，必须是由下而上的。这什么意思？意思就是我们要先搞定我们的身体，先安抚它，让它真的相信危险已经过去了，然后我们才能回过头来安抚我们的心灵。
那这一条重新连接的路要怎么走呢？有3个很关键的步骤。第一步叫做培养内感受，说白话一点，就是学着去听你身体里面的声音，而且是不要去批评它，就只是听。第二步是用一些可以直接跟身体对话的疗法，来处理那些卡在里面的记忆。然后这一切最重要的基础，也是第3步，就是要在现在为自己打造一个真真实实感到安全的环境。好，那这些听起来好像有点抽象的由下而上的工具哦，在现实生活中到底长什么样子啊？我们具体可以做些什么来帮自己呢？我们来看一些可以跟身体对话的疗法，比如说瑜伽，还有一个叫 EMDR 的，中文是眼动减敏与历程更新疗法，听起来很复杂，但它就是利用眼球运动来帮助大脑。甚至还有像戏剧啊、跳舞这种有节奏的活动。这些方法为什么会有效？因为他们都抓到了一个重点，疗愈创伤光靠说是不够的。他们很聪明，直接绕过了那个常常会宕机的语言大脑，去跟储存恐惧的身体，跟我们的情绪大脑直接沟通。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有时候很传统的谈话治疗对于创伤后压力症候群的效果会很有限，甚至有时候会让人更不舒服。你想想看，这就像你打电话给一个断线的客服，你一直重复你的问题，结果只是让自己越来越火大，越来越挫折。为什么？因为你拼命想沟通的那个大脑区域，在警报响起来的时候，它根本就不在线上啊。所以我们一直要记得一件事，疗愈的目标从来都不是要把那座废墟夷为平地，更不是要假装它不存在。真正的疗愈是学着当一个园丁，我们可以去清理那些瓦砾，把阳光引进来，然后就在这片废墟上面种出一个属于你自己的独一无二的花园。疗愈的真正意义，其实就是把那些破碎的记忆片段一片一片捡起来，重新把它们编织成一个完整、有意义的生命故事。在这个新的故事里，创伤不再是定义你的唯一标签，反而它会成为你力量的一部分。到最后，你一定可以重新拿回人生的主导权。这不是靠忘记过去，也不是去对抗过去，而是学会带着它一起走向一个更完整的未来。